我知道，老爸希望我出国，可是我不可能丢下阿蒋的，我又不想让老爸失望。 你在烦恼什么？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跟我在一起，你变得这么多忧愁？那个无忧无虑的夏天，怎么会变成这样？阿江，你在想什么？你是不是在烟？没有啦。 你的身手现在越来越好嘞，这样很好啊。这样我就不用担心你到了美国会受人家欺负。你就这么希望我去美国？哎，你怎么了？你怎么了？你怎么变这么爱哭，要哭出来了？我没有办法想象离开你，一个人要过生活的日子。没有任何人、任何事可以让我离开你。 除非你不要我，我怎么可能不要你？我还怕你不要我嘞，我还这么没用。谁说你没用啊？你这不就伤爆了吗？刘夏天，其实我真的很希望你认真的考虑去美国的事情。其实不会很久啊，了不起三四年，我就一直在这边等你，我也不会变心啊。 夏天，我们从小在西街长大，都没有见过什么世面。到了美国，你可以见到的世面还很多，可以学的东西还很多。搞不好你现在觉得我很帅啊，到时候去了外国，你看到外国人比我更帅也不一定。那到时候。 是我的答案，清楚了吗？除了你，不会再喜欢上任何人。这一辈子，我跟定你。 杨家将啊，一定忘了要好好帮夏天挑一束花。他一定不知道毕业舞会还需要再多准备一束花。我跟你说，女人再难搞定，只要有花，一切没问题。你也帮小孩挑一束吧。王子就是王子，难怪学校女生都要抢着当你舞伴。干嘛啦？徐先生，今天还是一样是桔梗不变的爱。嗯。田鸡。每周一束，要是我啊，早就接受你了。 什么东西啊！在夏天面前装纯情，现在竟然带花送别人啊！还每周一束嘞。哎，会不会是那骗人的风铃女孩啊？等我们存够了钱，我们就可以一起出国去深造，然后等我们回国之后呢，就可以变成一对 Smith 夫妇，一起惩奸除恶，打击罪犯。是不是拍电影？ 我忘记方威跟布鲁了，到时候啊，我们四个人可以一起出任务，然后我们的代号呢就叫做“鹰眼三加一”。怎么啦？
我未来的 partner 干什么闷闷不乐的、啊？这个梦真的好美哦，一定要实现的。对啊，我们一定会实现的。上次为了救我，手表坏掉了都舍不得买一个。你呀、啊，有钱了也只会给我买东西而已，所以我就送你一个表，让你时时刻刻都把我放在心上。哎，今天的毕业舞会你不要忘记哦，你还要跟我跳最后一支舞哎，而且你要在舞会上面亲吻我。你还记得演那个传说吗？一言为定，今晚的舞会不见不散，我等你来哦，给我承诺你会永远跟我在一起哦。快走吧，你不是要去片场了吗？我也要去打工了。你打什么工？帮你一起还田鸡哥的钱啊！我知道你最不想欠的人就是他。小心，对不起，让你这么辛苦。不辛苦？谁说我辛苦啦？一点都不辛苦。毕竟你为我做的，一点都不辛苦。或许太任性，又或许太过在乎你。好了，再来就知道了。如果你愿意，那你先走，我要看你。我想要看你离开。那我们数到三，两个人一起走。我还在这，一、二、三。骗人！啊，真的要走了，慢慢知道。我能体会这心情，我会奋不顾身地把幸福都给你。如果你想要，如果你愿意，夏天。如果你从来没有爱上我，是不是你的人生会变得比较幸福？我不让你失望，我还在这里，坚强的夏天里，有风也有大雨，阳光洒。阿甲，我比任何人都知道你心里面的委屈，我不懂，为什么他们就是不能够体会？对我们来说，单纯的拥有彼此。这是我们最大的幸福呢。